男人想和女友互动，可他一身的酒味让女友非常反感，女人拒绝了他，转身回到桑拿房找闺蜜翠花抱怨。此时的男人有点不开心，神志不清的他随手将倒下的梯子靠在门边，不出意外的话马上就会出意外。几人安慰好小美，随后准备离开，可突然发现门打不开了，滑落的梯子卡在台阶上，门被牢牢堵死。翠花有点慌，他怀疑是小帅耍酒疯把门给堵了，盼着安慰俩人别着急啊，展示我魅力的时候到了，来都往后扫扫。行了，事实证明你没啥魅力。小美对着窗户大喊，呼叫小帅的名字，但桑拿房的墙非常厚，再加上小帅睡得迷迷糊糊，根本听不见。火炉还在持续加热，最高能达到100多度，此时氧气逐渐变得稀薄，用不了多久他们就会被闷死。汉子安慰俩人说一定得冷静，再等会儿肯定有人来救他们。你可拉倒吧，再等会儿都开席了。这时候众人注意到墙上的温度计后面有个温控系统，只要房间降温它就会控制火炉加热，所以继续等下去他们肯定会饮恨东北。小美不想坐以待毙，她拎起木勺使劲敲玻璃，可玻璃纹丝不动。随后他又拿起桶砸玻璃，可是根本没用。潘子看不下去了，他拿起木勺撬开铁丝，然后用浴巾裹住手，迅速把桑拿石丢进去降温。潘子拿起石头用有尖的一面猛砸玻璃，可潘子手都磨出血了，玻璃上也只是留了几个印。潘子咬牙继续砸，终于在10分钟后玻璃被敲碎了。仨人贪婪地呼吸着新鲜空气，总算是续了一口血。他们对着门外大声呼救，可外面现在是一个人都没有，关键时刻还得是潘子。他用浴巾绑住石头，然后伸出窗外想用石头的惯性把梯子撞开，但尝试了半天他就放弃了，因为窗口太小，他胳膊使不上劲儿。小美实在是受不了了，他提议把温控器给嘎了，这样说不定炉子就降温了。但刚说完就被潘子严词拒绝，万一温控器一坏，火炉不受控制，升温可怎么整？这时候潘子看着墙上的电灯，突然有了一个主意，如果电灯和火炉是一条线，那让它短路，火炉是不是就能停了？男人喝多了，随手把梯子放在门前，谁知就是这一个举动彻底害死了他的好朋友。三个人被困在120度的桑拿房里，用不了多久他们就得饮恨东北。潘子想了个办法，他想让电灯短路，看能不能关掉火炉。潘子拧下了电灯泡，用毛巾包住木勺的勺子把，然后沾了点水准备塞进灯座里。潘子被电晕了过去，浑身抽搐不止，可令人绝望的是电灯灭了，火炉依旧在运作。时间又过了一个小时，仨人已经热得连汗都冒不出了。突然门外传来一阵鼓叫声，原来是房东养的小黑发现了他们。几个人抓住救命稻草一般疯狂哭喊，听到声音小黑也不停地叫，好在小黑还挺有灵性，他把小帅引到了桑拿房。听到小帅的声音，三个人又开始呼救，可偏偏这时候天上放起了烟花，众人的惨叫也被爆炸声盖住，这下仨人彻底绝望了。小帅看桑拿房灯灭了，他以为那仨人已经走了，就没当回事。无奈小黑只能找房东求救，小黑对着房东叫个不停，随后跳到车上继续叫。房东以为小黑玩累了，于是他带着小黑开始往家走，结果走到半路上他遇到了小帅。小帅跟房东吐槽说之前他因为喝了点酒，结果媳妇不愿意了，然后这仨人不够意思，趁自己睡觉的时候跑出去玩了。说完小帅邀请房东陪他喝酒散心，一说喝酒房东可来劲了，俩人立刻上车去玩耍。小黑扭头看看桑拿房，又看看离去的汽车，整个狗都气懵了，我真服你个老六了。与此同时，桑拿房里的三人已经挤进虚脱，灼热的空气让潘子咳出了血，他们喝光了桶里的最后一点水。小美实在忍不了了，她打算砸坏温控器赌一把。翠花吓一跳，你可别整啊，万一火炉失控了咱马上就饮恨东北。翠花上前阻止，结果俩人争执中咣一下子、看着倒下的小美，翠花吓傻了，她哭着说自己不是故意的。眼前的情况让潘子感到十分心累，都啥时候了还整这事儿？哭着哭着翠花突然失智了，她抄起石头疯狂砸向温控器，一通梯子咔嚓，温控器被砸成了碎片。发泄完翠花冷静了下来，可现在炉子不冷静了，没了温控器炉子发出轰鸣声，开始迅速升温。挺好啊，你整挺好，早死早超生呗。男人被困在120度的桑拿房里已经好几个小时，飙升的温度让他逐渐疯狂，他开始疯狂用身体撞击火炉，即便被烧得浑身是血，可他依旧咬着牙继续撞击。潘子的努力没有白费，排气管被撞碎了，倒塌的火炉引发了爆炸。翠花被爆炸推出了门，一回头潘子已经饮恨东北。翠花逃出房间，从冰箱里拿出一大瓶冰水，然后蹲蹲蹲蹲蹲蹲蹲，他躲进房间瑟瑟发抖，回想着刚才发生的一切。恍惚中他听到了小美在叫他，心怀愧疚的他忍不住哭了起来。可下一秒翠花醒了过来，原来刚才的一切都是幻觉，自己被爆炸给炸晕了，那潘子确确实实是嘎了，排气管坏了，屋里充斥着刺鼻的煤气味。翠花来到窗前呼吸了几口，冷静下来的他用尽全力把小美拖到了门口，然后他用浴巾打好绳结挂在门口的房梁上。可现在的他脱水加上煤气中毒，是一点劲都没有了，抱着小美一边哭一边说，放心姐妹，我肯定会救你出去的。说完他咬着牙用尽最后一点力气把小美拖起来挂在了绳子上，让小美呼吸新鲜的空气。此时的小帅一边
喝着冰啤酒一边掏炉灰，满脑子都是他们抛弃自己，全然不知此时的地下室俩人正在拼死自救。终于房东来地下室检查，发现桑拿房里恐怖的一幕。 Holy shit！警方和救护车及时赶到，救出了小美和翠花。女朋友正在命悬一线的时候，自己居然沉溺在幻想中。得知真相的小帅现在只剩下后悔和自责。最终小美和翠花成功获救，只是潘子再也醒不过来了。醒来的小美抓着翠花的手，俩人都流下了感动的泪水。所以说找对象还得是找个靠谱的，那些有不良嗜好的人能离多远离多远。另外啥对象都比不上一个好闺蜜，好姐妹永远是好姐妹。